2020美国大选被爆出大规模舞弊，美国总统川普发动法律战。美国著名大律师林伍德表示，美国正经历共产党的洗脑宣传，媒体加重内容审查，让该听到真相的人们听不到真相。对此，著名历史学家辛浩年表示感同身受。多年来，他在海外举办过多场讲演活动，目睹了绝大多数的海外中文媒体都在讲假话，甚至对事实反向报道。只有大纪元、新唐人等少数媒体还在坚持报道真相。林伍德先生说的话完全对，媒体的自我审查，有的开始是被迫的，那现在已经是自觉的了，甚至超越了自觉的阶段，走向了甘心情愿的为假新闻服务，甘心情愿的为中国共产党或美国的民主党制造假新闻，甘心情愿的要把美国推向火坑。九评编辑部推出重磅新书《魔鬼在统治着我们的世界》以来，赢得了许多读者的共鸣。辛浩年认为，魔鬼确实已经开始统治美国，一些美国政客和主流精英沦为了不是魔鬼的魔鬼，他们所做的一切和人民的愿望、美国的希望背道而驰，他们被中共这个真正的当代魔鬼利用了，他们要把美国拉向深渊。中国大陆在西方毫无警惕的30年的开放当中，把大大小小的魔鬼全放到了西方世界，并且放到了美国，在美国兴风作浪。我们也说过，不过过去没有人听，现在正好出了个川普总统，这样美国才发生改变。希望这种改变能够在川普继续连任的前景之下，来彻底的消灭魔鬼，让魔鬼统治美国或魔鬼统治世界这样一个非常荒诞的历史趋向，巨大历史倒退能彻底地制遏住。虽然时代不同，历史不同，但辛浩年认为，川普总统2016年上台后，美国的命运和1949年前后中华民国的命运非常相似。今天美国的民主党及白左青年，就好比当年中华民国那些左倾知识分子或共产派的青年知识分子。当年是中国的知识分子被共产主义诱惑，今天是美国的知识分子被中共的所谓共产主义诱惑，认为走中国社会主义道路一样能把美国变成强大的国家。这就是目前白左在美国大学灌输的思想。蒋介石先生，中华民国和他的国民政府就是在1949年这样一个在全国进行人民大选的政府，被背后的俄罗斯加上巅峰的中国共产党在中国把他打败了，甚至美国左派政府对于自己二战中的坚强战友的彻底背叛，才造成了中华民国的失败，造成了共产党的崛起，造成了中国大陆完全沦陷于一个赤色的魔鬼统治体。难道美国今天也要重复中华民国的命运吗？辛浩年说，如果美国不想重蹈中华民国的覆辙，大家就必须支持川普总统连任，这样才能抵制黑暗和倒退，才能保护民主和自由，而且要对美国政界进行深度大清洗，因为统治着世界的魔鬼是不择手段的。把魔鬼彻底的消灭，首先解决中国共产党的问题，解决世界性的最大犯罪组织的问题，那么人类将因此而躲避掉一个巨大的危机，然后能够健康正常的向前走。在辛浩年的心目中，川普是位仁义之人，他相信虽然要经过诸多磨砺和苦难，但最后的胜利绝不属于魔鬼，而是属于仁义者。我们相信人间正道，相信上帝的安排，我们相信你们所说的神，我更相信绝大多数的美国人民已经醒过来了，人民在支持他们的总统川普，人民在支持川普先生连任，所以我等着他连任的好消息，我也希望大家都能够等到这个好消息。辛浩年说，如果川普总统能够连任成功，那将是全民之福，世界之福。On November 3rd.